在外院做完双眼皮不满意，大小不一样，一眼看过去差别蛮大的。这基本上其实是有难度的，因为你割过，它里面都会沾黏。量宽度就是这个量尺。做双眼皮还是要有一些基本的工具，因为你不可能是靠手工去画。双眼皮其实你如果擦EMN，看起来就差别蛮大。上面有刻度，这边指10的话就是1公分。你如果要自然，大概7mm，男生的话可能甚至要抓6。重修的费用就会比一般的价钱还高，因为那个是有技术面存在的。看过去不会差很多，基本上2只眼睛是不可能完全一模一样，天生也不可能完全一模一样。但是我们就是要做对称，不要说差异差的太多，你差异差的太多，客人就会不满意的话，就是说要重修。如果当下医师连这个工具都没有帮你去做规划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是不应该在那边做，那你术前规划就整个错误了。要术后要怎么是完全对称？